各位同学大家好，接下来我们来讨论两个相似三角形它面积的关系。它的结论是，大三角形如果是小三角形的 k 倍的话，也就是它的对应边是 k 倍的话，那么大三角形的面积呢，会是小三角形的 k 平方倍。简单的叙述就是，两个相似三角形的面积比会等于它边长的平方比。我们来看证明。假设两个三角形它的比值是 k， 也就是线段 AB 比上线段 DE 会等于 k。那么如果我们假设 EF 的长度是 y 的话，那么 BC 的长度就会是 ky。接下来我们做两个三角形的高。根据前一题的结论，我们知道两个三角形的高呢也会成比例关系。所以呢，如果下面这个三角形的高 DH， 我们把它的高叫 h 的话，那么上面这个三角形的高 AG 就会是 k 倍的 h。接下来我们算它的面积。三角形 ABC 的面积呢，就是 ky 乘 kh 除以2。下面三角形的面积呢，就是 y 乘上 h 除以2。我们约掉1/2，再约掉 h， 再约掉 y， 我们发现剩下就是 k 平方了。所以呢，结论是什么？两个相似三角形，如果它的边长比是 k 倍的话，那么它的面积比呢，就会是 k 平方倍。